那个狐狸精到底是怎么勾引我丈夫的？你在我的面前跟他眉来眼去还不够，还挑拨他，迷惑他，说我是个不尽责的母亲，不配当阿奇的妈妈。少奶奶不是这样的，你听我解释。我不听，我不听。你喜欢当小三是吗？你知道小三的下场是什么样吗？是这样。你贱女人，你贱女，我要淹死你，我要淹死你，我要操刀过，放肉，淹死你，淹死你，我要救命啊，淹死你，我淹死你，我不让你当小三。你啊，太不知羞耻了，快快把衣服穿上去。哎，你装什么装啊，啊，你赶紧起来呀，还要扶你吗？发生什么事了啊？怎么会这样？哎，小川，你没事吧？发生什么事了啊？哭什么哭，装可怜给谁看啊？你出什么事了啊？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小春怎么穿成这样？哎呦，别看了，你看什么看？你这肯定是范玉。刚才我的大吵一架，转头他就跑去找小春的麻烦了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！救命啊！我看见范玉，他头撞在浴室门上，晕过去了，快点叫救护车呀！快去！快点！哎，快走，快走！快！哎，哥，你快去啊！他这是自作自受。哎呀，大哥，你这个时候别说那么多了。电话叫救护车去，你呀还不赶紧回房去啊！别在这丢人现眼了，你。丽娜，你看看小程，全身都在发抖了，你怎么还在吼他？小程，别怕，没事的，能站起来吗？我来扶你，来。哎，哥，你这个时候应该关心的人是大嫂，走，快去看看她去。天下第一场雪。谁？小程，还没睡吧？你站在路的那头。少君，一年多我就知道你不会看着我被别人欺负，所以我求求你，求求你快点想起我们的过去。我知道等你恢复记忆的时候会愿意回到我身边的。你这个女人，刚才勾引我大哥，把我大嫂欺负了，现在又来引诱我。我告诉你，我不会上你当的。如果你再这么不守规矩的话，我一定去告诉妈，把你开除。你不是来安慰我的吗？安慰你，我是来告诉你，大厅被你弄得全是水，赶紧去打扫干净。哦，这都怪我，当时没拉紧你的手，当时没能把你挽留。你身上的伤是我最深的疼，哦，这都怪我。其实我不想让你走，其实我真的想回头，只是我没法去平衡我自己，看他牵你的手。
番茄啊，快点吃，要上学了啊。妈妈呢？妈妈怎么没下来吃饭？哦，妈妈昨天晚上不小心撞伤了头，到医院里去了。妈妈受伤了，伤得严重吗？啊，医生说没事啊，不过呢，医生说让她住院观察几天，你不用担心啊。今天能不能不去上学了？今天学校有舞蹈比赛，你怎么能不去呢？我不想参加比赛了。安琪，你是不是觉得妈妈没办法去学校给你加油，所以不愿意参加舞蹈比赛啊？安琪啊，妈妈不在，还有爸爸呢。一会儿爸爸陪你去学校，帮你打气加油，好吗？真的吗？你真的要陪我去学校？嗯，当然是真的。来。安琪，所以你要加油，争取拿第一名，把奖牌拿回来送给妈妈。妈妈的心情好了，病自然就会好了。嗯，我会努力得第一名的。来，赶快吃早餐啊。嗯，爸爸你也快点吃，要不然我比赛来不及了。哎，对对对对，我也得赶快吃。安琪听说爸爸要陪她去学校，多高兴啊。爸爸。亚康，你怎么了？哮喘病又犯了，那你怎么跟安琪去学校啊？是啊，亚康，你哮喘病犯了，这学校的空气又不好，人又那么多，你这样会加重的。爸，妈，我没事。最近小程帮我做了冰糖炖柿饼，吃了之后我病好多了，可能是昨天晚上睡得不好，所以今天有点喘。这样吧，如果你们俩不放心，让小程陪我去学校，总行了吧？还让他陪你去啊？你还嫌他惹的祸不够多啊？要是传到范宇耳朵里，不知道又要闹成什么样子了。是啊，你妈说的没错。既然你身体不好，那就让你妈陪安琪去，你在家里休息。爸，亚康，你没事吧？你还好吧，亚康？没事。你就听你爸爸的话吧，待在家里，都这么大的人了，别再让父母操心了，行不行啊？只想尽到一个父亲的责任，偏偏我的身体就不允许，连想去看女儿的比赛替她打气加油都不可以。我算什么父亲？我还算是个父亲吗？少爷，安伯伯夫人不让你去看安琪的比赛，是怕你的身体支撑不了，所以你才应该吃药，等把身体养好了以后才可以去好好的关心安琪啊。不能等到以后，一刻也不能等。难道你没有看见安琪的眼神那么失望，那么难过？如果这次我没有去，说不定她以后就不会再跳舞了。难道你愿意看到她这样吗？身体没有问题，你看看。小程，我就是想去看女儿的比赛，去给她打气加油。你陪我去吧，我求你了。怎么能用暴力对付小程呢？万一他真有个什么三长两短的，你可是要坐牢的呀。到时候弄得家庭破裂，还得跟老公和孩子分开，这值得吗？是啊，丽娜说得对，妈也这么想。哎，你说你光冲动是不行的，
得动脑子。你去跟那个保姆闹一场，人家一点事儿都没有，你呢却伤成这样住在医院里，值得吗？是啊，大嫂，你也太傻了。你看你昨晚的举动简直就像个泼妇。那小程多聪明啊，就会装可怜扮成受害者，到时候就算大哥对他没什么，经过你这么一推波助澜啊，没准还真的对他动心了呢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别哭了啊。丽娜她说的也不一定对啊，没事。如果真的是这样，我也只能认输。我已经坚持不住了，我该怎么办？没事没事啊。哎，丽娜。啊，来了。怎么，大嫂又哭了？还不是让大哥和那个小陈给气的。大嫂，其实你想太多了。大哥不是不顾家的人，今天早上他就陪着安琪去参加舞蹈比赛了，爸妈还担心他的身体，这不叫着小程一起去看比赛了。哎呀，你别说了。怎么了？我是要替大哥澄清的，大哥只是把小程当成保姆，他们俩之间没什么。什么没什么？怎么可能？他就是故意挑拨我和亚康，然后好陪亚康去找安琪跳舞。这个女人她就是居心叵测。好了好了，你别多想了。我跟你讲，你别冲动，只有这样才能挽回大哥的心。哎呀，好了，我也不说了，我和少君得去上班了，你好好休息啊。那我送送你们吧。大嫂走了。别生气别生气，一会儿就回来啊。表演的小朋友是安琪，他为大家带来的是苗族舞，大家掌声欢迎。帮忙加油啊，哈，帮忙加油啊。安琪，安琪，爸爸来了。哎，爸爸给你加油，好好跳，跳出好成绩。好了，小雨，咱们快坐下吧。啊，哎，苏丽丽，我在这里啊，这里啊。家鸡犬不宁了还不够啊，万一亚康的身体又出了什么问题，你担得起吗？哎，妈，不关小程的事，是我要他带我来的，因为我答应了安琪，所以啊不想让他失望。再说我这身体好好的没事，你就别担心我了。你以前不是这样的，你现在越来越不听话。妈别说了，赶紧出吧。
在医院楼下给你买了好多水果呢，都是你爱吃的。范云，你为了这个胡心大火，别疯了！你个贱女人！范云，你为了这个胡心大火，干什么你？我要再杀了他！住手！住手！